哦哟，这位宝马七系车主从东莞拖车过来，找我维修空气减震漏气问题。车主去了当地的 4S 店维修，但是 4S 店告诉车主，空气减震是没得修的，全世界都修不了，只能换一根13800。于是车主马上掏出手机，在我视频下留言找到我，1000多就可以搞定。拆开可以看到缓冲胶老化严重，继续拆解大小环。就是这个皮囊开裂导致减震漏气，先清洗有用的配件，只要把这些易损件全部换新，就能解决空气减震的漏气问题。再测试一下机芯阻尼是否正常，接着师傅就会拿出宝马7系的扣压模具，将端头和皮囊扣压回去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给手艺人点个小爱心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。扣压完成后，师傅会仔细检查扣压细节，下一步就是将修好的气包与机芯组装回去，将螺丝打紧，打足气压，然后再次下水检测，已经不漏气了。如果换作是你，你会选择维修吗？